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文风听雨知天下。随着我国经济的不断增长，催生出了很多有钱人，而有一些有钱人对生活品质有着较高的要求，所以我们会发现很多有钱人会选择房车出行。不过我们也发现，现在越来越多旅游爱好者选择床车旅游，并不是房车。那么这是为什么呢？今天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，看完让人恍然大悟。第一点是因为价格的原因，床车改装简单，甚至都可以说不算改装了。一个基本的床车一般都是把汽车的后排座椅放倒，然后在上面铺上一张小床就行，所以基本没什么成本。但是房车的价格大家心里应该是明白的。第二点是实用性，房车除了出游之外，平时工作代步利用率极低，而且后期维护和保养费用要高于普通车辆，对于闲置和停放的处理也要有要求。我们一般的车库和车位规格是无法正常停放房车的。第三就是更加自由，自驾游本来就是一场自由行，可以说想去哪里就去哪里。可是单纯的开车自驾游就会面临一个问题，那就是住宿的不自由，自己还必须要去住酒店，出门在外做客他乡，本来就是想好好的自由自在的游山玩水，可是你还是免不了去那固定的酒店落脚。总的来说，床车旅行比较适合咱们老百姓。在国内，房车旅行只是有些人的另一种旅游方式，并不像汽车文化发达的国家那样，房车可以解决一些低收入人群的长期居住生活。所以对于中国还处于旅游比较粗放型的阶段，能玩得起房车旅行的依然是小众群体。好了，本期